廖老师。大头哥，这就是廖老师，今天晚上的账都是他买。老师啊，教什么的？语文。来，给我背段那个唐诗三百首。来这么晚，得喝点吧？这廖老师长得像个流氓，这性格也挺流氓呀。李玉忠，卷毛不是说要来吗？怎么还没到啊？卷毛哥说的马上就来。啊，快去催催他。卷毛这小子以前就跟我一起混，我俩还玩挺好。他这人呢，什么都好，就这脾太暴了。去年3月份，我们在三无桑拿给人看场子，碰到一个鸟人特别横，惹了卷毛了。卷毛2下就把他打地上了，到现在还在医院躺着呢。是吗？大头哥，人廖老师第一次来，你讲究血腥干嘛？想把人吓着？我跟你老师说话，轮得到你插嘴吗？廖老师，别在意啊，现在年轻人都这屌样。卷毛哥，卷毛，好久不见呐，我还以为你被打死了呢。你他妈说点人话行不行？你这毛哪儿去了？这头衔比卷毛更流行。李玉忠，这就是你说的那个老师？是啊，久仰久仰。这年头啊，教学太辛苦了，没事领同学们出来玩玩。我真有这样的打算呢，以后有这样的活动还得卷毛哥多多帮忙啊。好啊。把它喝了，就是我卷毛的朋友，以后在这条街上随便玩。不知道卷毛哥的名讳是借记卡还是信用卡呀？好使。什么卡都行，把它喝了。卷毛哥，我平时比较喜欢喝慢酒啊。李玉忠，看来你这个老师不太给面儿啊。卷毛哥，你何必强人所难呢？我本来就不胜酒力啊。李玉忠，既然你这个老师不喝，你替他把酒喝了。卷毛哥，你他妈也给脸不要脸是吧？李玉忠，这就是你认的老大？没错，我就是他大哥。怎么，老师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哥，你别生气，我喝。谁他妈让你喝了？让你老师喝。要是实在喝不下去的话，过来帮我舔舔脚趾头，这事儿就算了了。你他妈敢动我卷毛，今天你就别想走出这个门！啊！小子，你有种，我让你死无全尸！廖老师，不能再打了，再打就死定了。李忠，不是我说你什么，老大不小的人了，找老大找个像样点老大行不行？廖老师，其实我就是好奇，我之前跟他们打过几次架，抢过几次钱，就是觉得刺激。回学校，他们还怕我，但是后来我想退出，但是大头哥威胁我，说我要是退出，就打死我。那你后来不是还是劫了同学的钱吗？那是孝敬大头哥的，上个月钱没凑够，他就把我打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从今天开始，做自己老大，知不知道？还有啊，找个机会，把结账钱还给他，顺便给他道个歉。你要是不想做也可以。